天小姐姐和大家讲的是黑夜里奇怪的咳嗽声。小时候怕黑，晚上一个人在家的时候只敢在灯光下面活动，对于没有开灯的房间是完全不敢涉足的，以至于经常会出现爸妈出去串门到很晚，我一个人在开着灯的客厅里看电视，看困了也不敢回屋，直接伴着灯光睡在了沙发上。碰到事情那一年我14岁，年纪不算小，胆子却一点也没大。那一年爸妈在我暑假时要去外地几天参加远房亲戚的葬礼，他们给我留了一些饭钱，也告诉我电脑的密码。那个时候我简直爽翻了天，每天都在网上和我的小伙伴们玩跑跑卡丁车，玩到了深夜，饿了就吃小浣熊干脆面，就着一听冰爽的雪碧。可就在某个夜晚，我正在网上和同学们玩游戏，世界瞬间归于黑暗，小区停电了。在那个年代生活的人都知道，小区停电很平常，什么时候来电则很随意。坐在电脑前的我瞬间慌了神，一动不动握住鼠标，怔怔地看着漆黑一片的电脑屏幕。握住鼠标的手心变得湿哒哒的，后背和头皮一阵一阵发麻，胳膊上腿上浮起了密密麻麻的鸡皮疙瘩。好在外面月亮很大，我头也不回跑到阳台上月光最浓的地方躲避黑暗。我背靠着月光从阳台往房间里看，眼睛瞪得很圆，仿佛试图从房间内的黑暗中看出一些鬼怪的蛛丝马迹。我打小夜盲症严重，别人在夜里可以看清的，在我的眼里就是一团黑乎乎的莫名物体。也许这就是我恐惧黑暗的原因吧。我凭借记忆迅速在黑暗中识别这个生活了10几年的房间。那团黑的是个椅子，那团大黑的是衣柜，上面那个绳子吊着的是家里的灯，左边桌子上方大方块是我的电脑，靠着墙的那个人形的黑影是个我操，那是个什么呢？是个什么呢？一声男人的咳嗽声从那个黑影处传了过来，我浑身像过电一样，从头麻到脚，双腿打起了摆子，甚至有点要失禁的感觉。突然屋内亮得刺眼，终于来电了。我在适应光线之后松了一口气，发现那个黑影处其实只是挂着我妈新买的风衣。后来我还是恐惧黑暗，但是很少这样自己吓自己了。只不过这么多年过去了，我一直没闹明白，当时的咳嗽声是从哪里冒出来的。今天的故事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大家有什么好的想法，或者发生在身边的灵异事件，也可以分享给我。明天的故事更精彩哟。